弹弹弹，弹走鱼尾纹。天冷了，少吃水果，多吃它。一次煮好存冰箱，随吃随取真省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傻姐。冬天北方家家户户都要做这道美食——猪皮冻。你看，这是我今天煮的猪皮冻，清亮、秋弹，一点腥臭味都没有。做法超级简单哦，学起来。猪皮冻要好吃，主要有3步。第1步，猪皮洗净，下锅焯水，加适量料酒即可，煮大约10分钟。变软捞出后，放入热水中，千万别放冷水，不烫手就可以。然后趁热用刀刮去反正面的油脂和脏东西。你看这么多油脂，然后再放入热水中洗净。第2步，洗净后用刀切成细丝，根据你的喜好，切得越细越容易出胶。然后再次放入热水中反复搓洗，洗去多余的油脂，直到水不浑浊就可以了。这样做出来的皮冻口感清爽不油腻，越吃越上瘾。记得一定要是热水哦，千万别用冷水。第3步，锅内加入足够的水，加入料酒、八角、花椒，大火烧开后煮10分钟。把香料捞出后，倒入猪皮，中火炖30分钟，转小火炖30分钟。看，汤汁白浓。我们北方人喜欢吃卤制品，也就是加酱油色的食物，这样特别有食欲。加入适量的盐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倒入盆中，自然放凉。这样美味的猪皮冻就做好了，Q 弹滑爽，开胃下饭，是冬季最受欢迎的凉菜哦。一次可以多做些，放冰箱保鲜，随吃随拿，特别方便。还有1个多月就过年了，年夜饭大菜学起来吧，保证全家人都爱吃。今天的分享到这里，关注我，明天见，拜拜。